大家好，我是一位山东寻子妈妈，我的宝贝叫姜假如。姜假如是2006年出生，也是在2006年12月3号丢失。丢失的时候只有8个月，现在宝贝已经16周岁了。姜假如，妈妈一直在找你，你的哥哥申聪已经找回来了，妈妈想借他的好运，希望我的宝贝姜假如也早日回来。姜假如，我的孩子回家吧！妈妈走了很多的大大小小的城市，满世界在找你。2006年冬天的一个深夜，山东泰安肥城市王庄镇后渔村，全村突然停电，3个黑影翻墙进入一户农家，将一位年迈的老人打倒在地，用钢筋指着另一位老人的头，随后抱走了床上一个8个月大的婴儿，连孩子的奶粉、奶瓶、奶嘴一样都没剩下。直到人走了，老人才发现孩子没了。这个孩子叫姜假如，他被抢走的那天，距离他来到这个世界才刚满8个月。而抢走孩子的人当中，有一个是喊了姜家爷爷30多年叔的同村邻居，两家相距走路不到3分钟。今天就请您跟随小薇一起走进这个长达17年的故事。2026年12月3日深夜，后渔村一片寂静。姜假如的爷爷奶奶带着2个孙子在家，8个月大的姜假如和他的哥哥。姜假如的父母当时在北京做生意，不在身边。那天晚上，姜假如异常的哭闹，奶奶张淑琴后来回忆，孩子一直哭，抓住他的手指不松开，他喂了好几次才把孩子哄睡。多年后回想起来，他总觉得那是孩子对危险的某种预知。凌晨1点左右，村里的电突然断了，3个男人翻墙进入了姜家的院子。爷爷姜玉金听到动静后去开门，刚一开门就被打倒在地，一个男人用脚踩着他的脸，另一个拿着钢筋棍指着从里屋出来的奶奶，质问他儿子是不是去了北京。与此同时，一个穿大衣的男人进了里屋。爷爷奶奶一开始以为遇到了劫财的，爷爷被打倒在地时心里还在想，家里只有些玉米和200块钱，给了就给了吧。可那几个人走了以后，奶奶回屋一看，床上只剩下哥哥姜假如不见了，屋里的奶粉、奶瓶、奶嘴全被拿走了。老两口想追出去，发现大门被人从外面反锁了。爷爷爬上房顶呼救，闻声赶来的乡亲们把门锁打开，他们才得以报警。远在北京的父母接到消息，连夜往家赶。一路上，他们猜测孩子是不是被绑架了，绑匪会不会要赎金，甚至开始筹钱准备赎金。他们压根没想到会是偷孩子。在那个年代，在那样一个平静的村庄里，谁会想到有人会入室抢婴？等了好几天，没有等来任何勒索电话，他们这才慢慢意识到，这不是绑架，这是一场有预谋的拐卖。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孩子被抢走的第2天，就已经被以28600元的价格卖给了一对夫妇。买家给他取了新名字，在另一个城市落了户。而那个地方距离姜假如爷爷奶奶家只有75公里。孩子丢了以后，这个家就散了。爷爷姜玉金原本是村里的村医，很受村民尊重，可孩子在他手里被抢走这件事儿，成了他余生都迈不过去的坎儿。他觉得这是耻辱，觉得没把孩子保护好，对不起孩子，对不起子女。他变得抑郁，整天闷在家里不出门，一天抽好几包烟。有时候他就睡在乡间的草垛上。哥哥后来说，爷爷觉得脸被打伤了难看，加上孩子丢了抬不起头，不愿意出门，也不愿意打牌，就是闷着。没几年，爷爷被查出重病，3个月就去世了。找到姜假如成了老人最后的遗愿。奶奶张淑琴的眼睛哭坏了，10几年来，她经常抱着孩子的照片哭，哭得眼睛发红。她说起当年那一夜，坏人拿着手电筒晃得她什么都看不清，等人走了，她才发现孩子没了。
这个画面他在脑子里过了无数遍。婆媳关系也变得微妙而紧绷。江假如的母亲乔守芬嘴上说着是别人把孩子抢走的，跟老人没关系，可奶奶说，从那以后她再也没有见过儿媳妇的好脸色，逢年过节常常是老人一个人过。奶奶说，以前看见儿媳妇就害怕，虽然是别人把孩子抢走了，可孩子毕竟是在自己照看的时候丢的。一个孩子的消失，带走的不只是一个生命在那个家庭中的位置，还有3代人之间所有的温情与安宁。而乔守芬和丈夫则开始了漫长的寻子之路。17年，乔守芬走遍了全国各地，最远去过广东深圳。有人告诉他，孩子就在自己家，结果骗了他们几千元。关键是希望燃起又破灭，骗得我们精神崩溃。可即便如此，她也从来没有放弃。夫妻俩分了工，丈夫做生意为家庭提供经济支撑，也为孩子回来之后能过上好生活。乔守芬负责找孩子，一个在外面奔波寻子，一个在后方撑起整个家。这17年，他们就是这样过来的。乔守芬后来回忆，寻子路上她2次差点掉下悬崖，一次半夜开车精神恍惚时，车子差点冲下悬崖，好在被一棵树挡住。当时他满脑子的想法就是，我不能出事儿，我一定要找到我的孩子。2023年2月，乔守芬找到了寻亲家长杜小华，请他帮忙，跟他请教如何寻子。他开始借助网络直播寻亲，10个月后，希望终于来了。2024年1月，警方利用先进的人脸识别技术，在山东济宁找到了正在备战高考的江假如。是的，人脸识别。警方通过技术手段锁定了一个名叫刘某某的高3学生，经 DNA 比对确认，他就是17年前那个被从床上抱走的婴儿。1月19日，乔守芬第一次见到了失散17年的儿子。他后来描述那个场景，警察给假如带进来，没有介绍，我一看就抱上去。那时候感觉跟梦似的，因为我以前在梦里经常会出现这种情况。他抱着儿子一直哭，不知不觉过去了1个小时。旁人把他拉开时，他的手还紧紧拽着江假如。清醒一点之后，他才反应过来去查看孩子是否健全。2024年2月16日大年初七，江家在河南信阳固始县老爷家举办了认亲仪式，村里铺上了红地毯，放起了鞭炮和烟花。在亲朋好友的见证下，江假如喊出了那一声爸爸妈妈。17年后，一家人终于拍上了全家福。在现场，江假如亲手撕下了那张贴了17年的寻子信息。然而，随着认亲的喜悦而来的是更加令人心碎的真相。乔守芬后来了解到，江假如在买家那里的17年过得并不好。买家常年在外打工，他主要是跟买家的爷爷奶奶生活在一起，而那个所谓的爷爷是收破烂的。江假如在买家那里不仅没有得到好的照顾，还经常被道德绑架。乔守芬说，不管我儿子再怎么优秀，他都觉得不好，因为在他内心里并不希望我儿子优秀。我儿子变好了，将来会走入大城市，会找家。而买家的目的很简单，把他养大，但绝不能让他有离开的能力。找到江假如的当天晚上，他哭着问养家，为什么这么多年睡觉都要把他从头绑到脚，捆得紧紧的？养家骗他说是怕他冻肚子。15岁之前，他甚至只知道从学校到家的路。他被像关在鸟笼子里一样养大，他从来没坐过火车，连宾馆是什么都不知道。15岁那年，他去了镇上，
问买家的一个哥哥宾馆是什么，对方冷冷地回答：“你别懂。”这件事让江假如备受打击，他只能通过考好成绩来讨好养家。可即便如此，买家的其他孩子过年过节都有红包，只有他什么都没有。他想买个小汽车都会被责骂。他后来在采访中说：“我从小就没见过100块钱长啥样。”可即便这样，当乔守芬去村里走访，从左邻右舍中拼凑出儿子成长的17年时，江假如很意外地问他：“你怎么知道？”这个孩子从来没有主动向母亲诉过苦。而更让乔守芬难以接受的是，孩子被卖到的地方距离爷爷奶奶家只有75公里。他曾经多次去那个村子附近找过孩子，却一次次擦肩而过。同样在2024年1月，4名犯罪嫌疑人全部落网。当警方公布嫌疑人身份时，江家人震惊了。其中一人是他们的邻居袁某某，两家相距只有500米。那个喊了江家爷爷30多年叔的人，那个在孩子被抢之后还让妻子来家里慰问奶奶说：“嫂子，你慢慢等，小孩会回来的人，就是他。”向人贩子提供江家的一切信息：2胎男孩，父母在外打工，家里只有老人。不仅如此，他还带着人贩子到江家附近踩过点儿。我叫了你30多年叔啊，没想到你把我的孩子抢走了。法庭上，江假如的父亲说出这句话时，每一个字儿都像是从牙缝里挤出来的。2025年4月2日，案件在山东省泰安市中级人民法院一审开庭。此时，距离江假如被抢走已经过去了18年多。开庭前，江假如发了一条视频，视频里他说：“18年前，我无法阻止这一切。18年后，我要亲手送你们去你们该去的地方。”现在是早上的6点50多，距离开庭还有不到3个小时。其实回来这1年多，我始终在想一句话，就是在我8个月的时候，我没有办法阻止那些人贩子伤害我的爷爷，伤害我的家庭，包括伤害我。但是现在不一样了，现在我18岁了，我可以亲手为我的家人讨回公道，我也可以亲自审判他们，让他们去他们该去的地方。为了这次出庭，他默默减肥，短时间内瘦了28斤。这个当年被从床上抱走的婴儿，如今已长成一个18岁的青年。他作为受害人，出庭直面那4个人贩子。他的母亲乔守芬起初并不希望他出庭，他毕竟是一个刚18岁的孩子，让他一个孩子去面对4个恶魔，18年以后再见面，那肯定是内心又恨又害怕的。但江假如坚持要去，他想亲口问问这些人，为什么要做出这么恶劣的事情。母亲最终选择支持了他，你想问的就大胆去问，妈妈相信你成长了。这场庭审从上午9点半一直持续到下午6点半，除去中午短暂休庭，持续了近9个小时。法庭上，江假如质问犯罪嫌疑人：“你们有没有想到，18年前抢走的孩子，现在坐在法庭上参与这场审判？”4名嫌疑人沉默不语，没有人回答。走出法庭后，江假如对记者说：“庭审过程中，他有很多次想哭，因为想到了他的爷爷。但每次看到4个犯罪嫌疑人的脸，他就把眼泪憋回去了。”4名嫌疑人中，只有一个姓王的嫌疑人道了歉，其他人都没道歉。道歉已经晚了17年，江假如说。而他的母亲乔守芬因情绪激动，加上没有休息好，庭审结束后刚走出法庭便晕倒了。江假如和哥哥赶紧把母亲送到医院。庭审中，曾某孩和袁某某不认罪，吕某某、王某某虽然认罪，但当庭陈述的一些细节与此前所供述的不同。起诉书中显示，4人在本案被捕前均有案底，3名潜入江家的犯罪嫌疑人都曾因盗窃罪被判刑，其中2人还犯过强奸罪及脱逃罪，刑期累计最长的达23年。法庭上，江假如的哥哥说，人贩子的眼睛和余华英很像，在法庭上一直瞪着眼看人，态度嚣张。2025年9月19日，一审宣判，曾某孩被判处死刑，缓期2年执行；
吕某某、王某某被判处无期徒刑，袁某某被判处有期徒刑15年。法院同时判决4名被告人连带赔偿江甲如父母20万元。宣判现场，主犯曾某孩当庭情绪失控，辱骂法官、同伙以及被害人家属。江甲如的哥哥说，2个法警多次想捂住他的嘴都捂不住。曾某孩当庭表示不服，提出上诉。江甲如一家也不服判决，认为量刑过轻，尤其是邻居袁某某只判了15年。乔守芬说，太恶劣了，他还是我们的邻居，不加重，我们以后都不知道该怎么跟邻居相处。他们提出了抗诉申请。2026年3月24日，山东省高级人民法院委托泰安市中级人民法院进行2审宣判。曾某孩听到维持原判时，立即站起来，表现得很不服，好像自己被冤枉一样。他甚至还当庭对另外2名同伙破口大骂。2审裁定驳回上诉，维持原判。宣判结束后，江甲如和母亲乔守芬走出法院。乔守芬说，只能说这一夜掀过去，有个小小的欣慰，谈不上满意。就像别人说你胜利了，我永远是个输家，我不是胜利者。即使说他们4人都死刑，我和我孩子骨肉分离17年，我儿子在17年里受了很大的痛苦，这些都是无法用语言表达的。随后，母子俩拿着裁定书去了爷爷的坟前。江甲如说，希望爷爷在天之灵看到这个结果后能欣慰。17年了，爷爷在天上终于等到了这个消息。爷爷，孙子回来看你了，放心吧，我们给你报仇了。那4个恶魔不会再出来了。希望你在下面安息吧。爸爸，你听到了吧？还有我们江家祖上的老祖宗们都听见了吧？我们这个气出了，我们仇报了，我们胜利了。我会把这个胜利的书一张一张的烧给我的老父亲，烧给我们江家的老祖宗们。另外，关于买家的追责也有了不同的结果。2024年7月，买家刘某因涉嫌收买被拐卖儿童罪被移送起诉，但2025年7月7日，肥城市人民检察院以已过追诉时效为由做出了不起诉决定。乔守芬和代理律师不服这个决定，他们认为买家夫妇给江甲如上了假户口，存在明显逃避侦查的行为，不应该受追诉期限的限制。他们向泰安市检察院提出了申诉。乔守芬说，如果买家不被追责，会带来错误的导向。对他而言，买卖同罪从来不是一个口号。而在另一边，江甲如正在努力适应全新的生活。刚回家的时候，他不会主动说话，也不会跟家里人对视。但7个月后，他变得有自信和阳光，与家人的关系越来越亲密。乔守芬开始在社交平台上分享团圆后的日常，一家人过团圆年，给儿子过生日，陪儿子打球，接儿子放学。有人说他像年轻了20岁。江甲如还捐赠了近10万张寻人车贴，帮助其他还在寻找孩子的家庭。他说，希望还没有找到孩子的家庭也能团圆。2026年3月，2审宣判尘埃落定之后，江甲如说，希望这是最后一次，希望能早日回归正常的校园生活。江甲如的故事讲完了，可这个故事留给我们的思考远远没有结束。一个8个月大的婴儿在深夜被人从床上抱走，一个原本完整的家庭在17年里分崩离析，一位老人带着愧疚离世，另一位老人哭坏了眼睛，一对父母走遍了全国，只为了找到一个可能永远也找不到的孩子。而这一切的起点不过是28600元和一个邻居的贪婪。如今江甲如回到了亲生父母身边，开始了新的人生。他曾经在法庭上说，希望回归正常的校园生活。这个孩子经历了太多不该经历的事儿，承受了太多不该承受的痛。愿天下无拐，愿每一个孩子都能在父母的怀抱里平安长大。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。最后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江甲如和现在的家人一起拍的照片。这些照片里有笑容，有眼泪，更有17年来未曾放弃的爱与等待。
这里是小薇说案，我是小薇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感谢大家观看今天的案件解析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小薇说案，打开小铃铛，第一时间获取最新更新。有什么想法或想听的案件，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和小薇一起讨论。我们下期再见。